电动扳手给铁铁们824块钱，铁铁们是会选择一把博士呢，还是会选择7把正义呢？正义119，博士824，它俩的售价相差了7倍，性能、做工和用料到底能不能差出7倍来呢？咱们先测再拆。博士这款的型号是 GDS 18伏杠350，它标称的扭力是350牛米。正义这款没有标注扭力，咱们直接对打。很明显，博士的扭力要更大，这也在意料之中。咱们把博士这款调到2档，再试一下。现在这两款的扭力不相上下，博士的2档标称的扭力是200牛米，那正义这款它的扭力也就是200牛米左右。200牛米什么概念呢？汽车轮胎螺丝一般的扭力是90至120牛米之间，用它拆汽车轮胎轻轻松松。咱们实测一下啊。再拆一个，毫无压力。转速测试仪直接实测。博士这款实测转速可以达到2313转，它标注的3档每分钟转速是2300转，相差不大。正义这款2档实测转速可以达到2600转，说实话，这真是意料之外。正义居然比博士的转速还要高。功能上，正义要多一点。首先，它的输出轴是空心的，不仅可以用套筒，还可以用6毫米的劈头，这点必须给国产点赞。然后，正义的后盖是铁的，可以低强度的敲击，博士这款不行。扭力调节，博士是3个档位加一个拧松自停，正义是大小2个档位。它也是有拧松自停功能的。至于外观，咱们就不评价了，毕竟工具要的是实用。看一下它们的长度，博士131毫米，正义是151毫米。博士确实要更短，短一点，狭角空间就更好用一点。看一下整体的结构。正义这款比较传统，底下是驱动板，中间调速开关，上面是无刷电机和齿轮箱。博士这款呢，它把驱动板和调速开关集成在一起了，上面电机和齿轮箱是一样的。博士这做工不服不行哈，这驱动板整个是蜂胶处理的，外壳是铝的，还有散热翅片。正义这款虽然也是蜂胶处理的，但这外壳是塑料的。散热能力差点意思。然后调速开关，博士这里有防尘套，正义这价格是不可能有的，光秃秃的。这两款电机的大小都是一样的，硅钢片厚度都是15毫米，转子直径都是26毫米，定子直径都是48毫米。接着看两款的齿轮箱，这齿轮箱的结构都一样，都是一个齿圈，3个行星减速齿轮。再加上打击块和输出轴。不过呢，博士这款的减速齿轮明显要更大，博士的打击块也要更大，铝材质的外壳也是博士这款要更厚实。这也可以理解啊，毕竟两款的售价相差了7倍。两款的电池也都拆开了，博士是10节18650，单颗容量2000毫安时，电芯采用的是辽宁9的，总容量是4.0安时。正义这款是15节18650，单颗容量1500毫安时，电芯采用的是江西澄江的，总容量是4.5安时。博士的电芯整体做工确实要好很多，保护的很到位。不过呢，它这驱动板要差点意思，这电芯单买要600多块钱。它的插口也是博士独有的，只能买博士自家的电池。正义这款它的插脚是通用的，大一 A3 的通用插脚，通用就意味着可以用更低的价格买到更好的电池。还是视频开头的问题，824块钱，铁铁们会选择一把博士呢，还是会选择7把正义呢？我肯定会选择正义，虽然博士的整体做工用料要更好，我就不信7把正义的寿命还比不过这一把博士。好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记得点赞哦，拜拜。